马达要下来，不然会过水。这边这才有办法洗得到，里面也才可以洗得到。当然，拆洗的费用就会比挂洗来得高。国际排冷气，这个已经是很严重的发霉。光油箱不拆下来洗的话，会刷不干净，水道阻塞。这个排水没有做好。这台之前有化洗，化洗之后还是很有异味、风量，虽然有变大，但不是很大。结果一拆就发现后面都没